嗨，各位小财神，我是宝可梦，欢迎回到我们的这个梦梦 Vlog 哦。那我们的 Vlog 比较随心一点，所以我们就没有做简报。不过今天要跟大家聊的话题非常的有趣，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台电 APP。好，大家都知道这个台电 APP，它其实以前就是只是单纯可以做缴费而已哦，但是它现在不一样了，它居然有了一个所谓的预缴的功能。那我们大家可以来思考一件事情哦，就是说，如果你自己本身在超商做一些缴费的话，有一些优惠是每个月都固定会有的额度哈，比如说像这个星光寰宇现金回馈预习卡，它在 FamiPay 里面做消费甚至做缴费的动作，每个月都有1000块的扣打可以拿100。那你也知道说我们是每2个月缴一次电费，好，所以如果你缴的电费呢，能够比如说，每个月都先缴一点，先预缴进去，那么你就不会浪费掉你每一次的这个每个月的扣打，好，包括就是说，我们在全家可以做缴费嘛，那我们是不是在小七也可以缴费呢？之前也有做过节目跟大家分享哦，就是我们的小七，如果你是用这个所谓的橘子支付，然后再搭配这个一些网购的信用卡，好，比如说玉山 Uber 卡，那么你也可以拿到这个网购的3.8%，好，或者是我们这个台北富邦 J 卡，好，也有这3%的回馈，所以有非常多的信用卡都是用橘子支来做缴费的部分是有回馈的，好，所以你就可以搭配这个所谓的台电的预缴功能，然后先把钱缴进你的电费账户里面，等到下一期账单有电费来的时候，就可以直接先抵掉了。好，那你也可以去计算一下，比如说你在接口，好，用接口支付联名卡来做缴费，有 6% 的回馈，但它的上限是6666元。好，所以如果你自己本身每个月缴的电费已经远远超过这个部分了，那你是不是可以把它拆成好几笔，然后用不同的支付来最大化自己的利益呢？所以这就是所谓的 combo 计。好，所以我们的这个2020年下半年真的有非常多很厉害的这个应该说缴费的玩法已经出现，也希望大家好好的学习这一集，能够把这些资讯呢都带回家的话，你就是赚到，因为你绝对可以让你的缴费呢超过 10% 以上的回馈哦。这个台电缴费 10% 回馈的这个优惠真的是已经正式诞生了。好，那我简单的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我们的台电的 APP 好了哈。你打开之后呢，它会需要你就是先登录一下。好，那你登录之后，你可以看到说你自己家里面本身的已经有登录的账号，那没有的话，请你就是加入一下会员。那要怎么做缴费呢？你选择最中间下面这边有一个缴费的选择，点进去之后呢，你之前已经有设定好的就会在画面上的这里，有没有看到？好，那接下来的话呢，它下面有一个所谓的预缴，好，这个下面倒数右边数过来第二个这个预缴，你点进去之后呢，它就会叫你去选择你要的电费的这个所谓的账号，如果你有设定几组预设的，它就可以选出来。那么选择送出之后呢，这边很简单，上面是你的家里面的个资，然后下面这边的话就是输入你要缴多少钱，比如说我要缴500块，好，那你就按立即缴费。那接下来你会有两个选择，第一个是信用卡，好，那信用卡的话其实基本上刷下去是没有什么回馈的啦。那第二个的话是条码缴费，好，你选择条码缴费的话，它会提醒你说这个要在3个工作天后才会入账，你就是自己再去看这个缴费明细，选择确定之后，它会跑出3个条码。这3个条码你只要去那个全家或是小七，然后给他看之后，他就可以直接就是进行扫描。扫描完之后，你就可以选择用刷卡，好，或者是使用其他的行动支付来进行解任务就可以了。好，所以它基本上它的流程是这个样子，然后就是提供给大家参考这样子。那接下来的话呢，我因为我在支付的时候没有办法做这个录影的动作，所以我是先把我的画面录起来。那我现在就是照着这个，然后就是做一遍给大家看，然后你就知道了。好，所以那我们就开始播啦。好，有了，你看我现在那个时候我就是已经登录我的这个台电的账号。那么进去之后呢，我就选择下面的这个缴费的功能，然后选择了我家里面的这个账号。那接下来的话呢，就像刚刚讲的，我输入了1000元，那么接下来它就会产生这个缴费条码。好，我点了中间这个，然后确定之后呢，这个东西我现在就拿起来给超商扫。那超商的那个结账员他进行扫码之后呢，接下来就是要选择你自己可以做这个支付的部分。刚刚我讲到嘛，这个 FamiPay 可以，那我试着去做一件事情，就是台新有一个台新 Pay， 我想说应该也可以吧。好，那我就把它打开来给店员扫，他扫了之后他发现叮叮不行，好，所以就代表说台新Pay的部分只能够用一般的这个新增消费而已，它不太能够让你用来缴这个电费赚 10%。 所以后来我开的是 FamiPay。 那我的 FamiPay 里面呢，FamiPay 里面的 FamiPay 下面这个点下去，我绑的是星光寰宇现金回馈预习卡。
好，所以我就把这个扫码给他扫。那么店员扫了之后，他发现，付款完成了，有没有看到？所以这个非常简单哦。所以其实你可以用 FamiPay， 那 FamiPay 里面绑的是星光欢迎现金回馈卡，你就可以赚到 10% 的回馈。好，那同理可证哦，你也可以拿来测试这个，那个小七。那小七的话就是用这个橘子汁，然后再搭配这个可以解任务的信用卡，基本上是 Uber 卡 3.8% 最高，所以你用这种方式的话，你其实都可以很多方面的去叠加你的一些回馈，甚至你也可以去集思广益去想一下，是不是有一些信用卡有给高的这个搭配行动支付有给高的回馈的，那它如果也可以在超商做支付的话，是不是也有可能可以让你堆高你的回馈率呢？所以我觉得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呢，非常的明确而且重要，就是台电的这个 APP 可以让你预缴现金，预缴这个费用进去，你就可以先把你平常可能要缴的这个电费的部分，可以一分为好几单，然后来解任务。好，我觉得这样子的话是可以让你拉高你的平均的这个所谓的缴电费的回馈率，非常的不错。好，那除了这个优惠之外呢，你要特别注意的就是信用卡也很重要，赶快那个星光的欢迎现金回馈预习卡有需要赶快办了。好，或者是星光的 JCB 卡，好，它绑在这个 FamiPay 也有 2.1% 的回馈，也不少。然后重点当然就是Uber 卡，然后还有你这个赖点卡啊，然后还有我们的这个 J 卡，全部都要准备齐全哦。那当然，如果有一些这个所谓的里程卡，你是不是也可以把它绑在这个橘子支付来进行支付呢？如果符合资格的话，是不是你也可以拿到里程呢？所以它就会变成说，你甚至拿你的里程卡来缴水电费，居然也有回馈。好，这也是蛮厉害的啊。水费可能没有，但是电费一定有。好，所以今天呢，跟大家分享就到这边。希望你就是有所收获，然后可以用更加聪明的方式来进行缴费，好不好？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赶快来订阅一下，小铃铛开起来，有什么问题在下面问我，好不好？我会回答你。那么也别忘了把这支影片非常重要的讯息赶快公开按赞留言分享给你的亲友，让他们一起来省钱，好吗？我是宝可梦，我们下一次的 Vlog 见咯，拜拜。